超越 Energy 跳32吨，清唱小幸运加那些年。真的能唱能跳又能演，他出道13年，昨在台大体育馆举办个人首场亚洲粉丝见面会 ，ND 超宠粉，还为台湾的 Panda 即兴清唱经典华语歌。气不喘，实在太会跳，粉丝起哄 ND 再跳一次。여기서